夜色渐浓，当大学生都渐渐入睡，身为社长的老树又一次打起了呼噜。我好害怕呀！没事啊，社长他只是打呼噜，不伤人。我社长是从大一的时候开始打呼噜，这打了有4年了吧？啊，这有时候呢，运动量大，这打的就响一些；这有时候白天运动量小一些，这打的分贝呢也小一些。那要失恋的话呀，那整栋楼那就别睡了。那他打呼噜对你们影响大吗？大呀，他打呼噜，他会影响我们俩休息，然后我们俩一直想要个女朋友，一直都要不上。哎呀，行了啊，要没社长的话，那咱吃啥呀？我就想要个女朋友，那也不能天天打呼噜。我想要女朋友怎么了？你什么意思呀？你想要女朋友，我算啥呀？那我就想要个女朋友，咱俩一块要个女朋友，不挺好的吗？你想要女朋友，我虽然呼噜声一直影响室友，女朋友你不要我了呗？但室友们从未想过放弃社长，社长也经常会因此感到自责。我也知道自己打呼噜会影响到别人的呀，可是我睡着了，那不是我能控制的呀。我又不是没付出过努力嘛，我也想戒掉呼噜，可是戒不掉啊。为了不影响室友，社长也会付出，努力戒掉呼噜。我现在一般晚上都睡得很晚，为了能够让室友早日和休息好，快点要上女朋友。如果说太晚的话，我就直接不睡了。那你不睡觉一般都做啥呢？一般不睡的话就奖励嘛，奖励完之后就看会儿奥特曼。有时候会看奥特曼奖励吗？那对于我来讲，看奥特曼就是一种奖励嘛，毕竟奥特曼那么多。那有时候实在困得不行了呢？实在困得不行的话，就有时候会拿水滋自己。哎呀！对，滋自己嘛。如果说还困的话，那就得出去走走。那你这样不累吗？累呀，没办法呀，为了室友的幸福嘛，呼噜戒不掉的，戒不掉啊。为了能够帮助这个孤立无援的宿舍，我们找到了呼噜专家，希望能帮到这个支离破碎的宿舍。专家您来了，快进，快进吧！啊，好，这个具体情况我已经了解了，我打算使用这个叫醒治疗法，还有这个呼噜音量压过法。专家，这能行吗？这个你们不用担心，我待会儿治疗的时候，你们啊，一定不要出动静，小心。好，我去了。待会儿我治疗的时候，切记不要说话，不要说话。别睡了，醒来吧，醒来吧。这招不行，我得用那个呼噜声压过法。哎呀，累呀！社长是我呀，我是你舍友啊！你忘了吧？我们一起吃过的烤肉拌饭，我们一起去过的图书馆。不管你变成什么样，我都是你的舍友啊！你来吧。不是天晴就会有彩虹。好了，成功了，成功了！最美的眼睛，只看得到笑容。但愿你流下每滴泪，
都让人感动。但愿你以后每一个梦不会成空。天上人间，如果真正这个风，也是让你永远才会真的那个痛。天大地大，世界比想象中朦胧，我不忍心再起哄，再远离。